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白丁啊。今天继续我们的那个 Vinyl 的 Tutorial，是这样的啊。上周讲了一个旋律功能嘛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试或者是怎么样。今天教大家一个，就是说一个实体投影。那实体投影是怎么样一回事呢？我就给你们讲讲。是这样子，之前跟你们讲过的时候是这样的，首先一个原型，对吧？有跟你们讲过这个投影功能嘛，对吧？首先一个是这样，那比如说我这里画了一个块，对吧？那这一个块，那你们现在看到，那我现在投影，对吧？到一个，对，我可以投影到上下两边，对吧？或者是说原比例，或者按照曲面投影嘛，这两个记得吧？那今天是这样子，那这种是基于什么线上面的一个投影，是吧？那今天我想跟你们讲的是怎么样呢？就是一个面上面的一个投影，是这样子，比如说，那个，因为我往这样子一个圆形。那我今天这个功能是什么？如果是读珠宝的同学，那可能会用的比较多的。如果刚好你也是用那个什么就是 Vinyl 来建模的话，当然那个珠宝的就 Jewelry 那边的话，我印象中不是用那个什么，就不一定是用 Vinyl，但是反正先不管反正就是说我记得是用个什么 CA 什么的那个。但我不太确定，好，不说那么多废话。那首先这样子一个介质，对吧？那如果正常，那这个是怎？你可以贴任何的东西，比如说我现在一个 stop 这个字，对吧？我现在就这样子，那这四个字，我先把它这样子，那群组一下。那群组一下，这时候我做一遍给大家看一下。那刚刚这个真的是实体了，但这个反正看情况你再用啊。然后就这样子，它这个只不认可实体，只认可什么面？那现在我选了一个面，它不认可整个实体哦，那一个面对吧？那个面，那正常这个它会投影，它会怎么样把我刚选那一条，不管它是什么样的形状，它就是说只要你是一个面，它就给你压成一条平面。那现在我是这个一个条状对吧？那个条状怎么样呢？我现在它就一个长条对吧？那这时候我在这个条状就压出来这个面的上面，这个是它模拟出来的，这个叫 UV 曲面。那刚刚这个功能，我再给你们指一遍，在投影这块 UV 曲面这个 UV curve，那这时候我们已经有了一个什么它的一个底面，对吧？还有一个什么它的文字，那这时候我们试一下这个，对，选择一个物件，然后右键再选 Pan，但是这个我们就选那个从这边到这边，我在 Perspective 那边选，然后选了一下，然后最后选。跟它符合一样的曲面，就是说我一开始抽取那个曲面，哎，你看到，对，就贴在这上面了。那我贴的可能不是很准啊，这个没有，这个很正常，因为我一贴的时候，我并不知道说它这条曲面指的是哪一个部分，所以这个你们可能有时候是怎么样，多试几遍。那比如说现在我已经贴出来，那这边对吧？那我就终点嘛，对吧？我就把它那个稍微挪一下呗，对吧？这样。然后你看，哎，挪一下，OK 了，对吧？那你看到这个曲面，如果我们现在这时候我再复制一个出来，哎，对，还是那个。当然，你这个实体你怎么挪都可以，就是说只要就是说你曲面，就是说这个我们投影出来的那个 UV 求出来的那个 UV 曲面嘛，就是不管跟它那个，就跟我们现在抽取的这个面这个实体嘛，对吧？不用有任何的那个距离关系，或者就我放在哪都可以。你可以看到现在这样子，就我随便放。那如果我现在正常的这样子，然后你看到我刚刚那个东西放在这个面的上面，对吧？这个面的上面，那你看到就也会在这个面的上面。那当然这个东西我能不能换成别的实体或者别的那个实体面？可以，没有问题。那个但这个功能有时候你 pattern 太多了，对电脑会很卡。那如果这时候我 stop 这个字。那我就其实你们已经懂了，如果这时候我抽取那根线，对吧？那这样子，比如说我现在抽了这根线啊，从左上到右下，对吧？我群组一下，其实你看我直接上面投影上去，即使我用另外一个啊，即使我用这个，对吧？我即使用这个投到这个上面，它还是没有意义的。就啊，好，不好意思。哎，你看到用哪一个？你看它沿着曲面，你看更糟糕。然后你看，即使我用上面这个，哎，这个，然后即使我用另外一个投影，
哎，你看，对，还是这样子，整个都变形了。我上面看没问题，但这里我看完全是变形了，懂了吧？也就是说，有时候像这种一个字完全不要变，贴在这里上面的时候，不管是字、纹理等等，它都可以做得到。或者我现在复制了一个，我把这个先往上挪一下，对吧？那我就这样子。就是说，你当然你有时间可以弄很多很复杂的东西，对吧？或者很复杂的一个曲面呢，或者怎么样的都可以。或者，这样子，不好意思，我电脑现在有点卡。那比如说，我现在这样子一个曲面，对吧？那如果我是对中，那你看我以后贴上去的时候，我就是它的一个正中中分嘛，对吧？那比如说我现在还是这个地方，那我就你可以整条，它如果我现在整条，那最后贴的话怎么样？对，整条。那我现在如果就一点了，对，它就一点，就这么简单。这个东西反正非常的简单，不会很复杂。啊，那比如说像刚刚这个条，对吧？反正我现在整条吧，好吧。刚关了一点东西，因为电脑太卡了。那比如说这样子，我弄了很多的小圆点，对吧？你反正其实弄或者小圆点太简单了，其实你们这么一试就能懂了啊。我先把这个面炸开，这面炸开以后，我这样子我增加它的控制点，可以吧？就有点像之前那个画那个糊嘴的那个方法。这里无条 preview 一下，好。看一下，好的，竖线它也好4条，这个不用60条，这个可能5条就可以了，那可能这样子好吧？然后呢，我这时候就好像不是很够，我多弄几条吧，因为它不一定是我那个理想的效果。好，差不多这么多控制点应该够了。好，那就这样子，我只要中间的这些啊，因为记得我说过旁边那些的话就会变。就是说，如果没有那个90度，对吧？它就会变。那这时候我们就避免去调整那个，就是说90度那个控制点。那这时候你看，我这么拉出来，对吧？拉了，对，你看还是没有问题的，对吧？然后我们连接一下，哎，你看这个实体，那这个实体我们就这样子贴上去，然后 pan，对吧？pan 的话反正就是这个，对吧？然后我们再选最后的这个曲面，对，这个反正就万能用的，这个没有完全没有问题。好的，诶，好，是不是我贴反了？怎么样？看一下。好的，果然是我贴反了，没关系，是这样子，诶，反正就啊，没贴反了，没有关系，反正就反过来吧。因为有时这个我不太懂它，我不知道是哪里点错还是怎么样了。但是用肯定是这么用的，就有时候我自己会点错。那比如说像我现在点了对吧？然后我再来一遍，然后一样。选择了对吧？然后再贴上去，哎，你看这样就 OK 了。所以说，没有关系，你倒过来就好了，这个还好。反正就今天要讲的功能就是这个，就是实体投影啊。这个东西就是不管你 pattern 文字什么的，全是用这个功能。但是你要保证一个东西什么？这个是一个曲面，那一个曲面怎么样保证一个曲面？就是看你完全的模型控制能力，就这么简单。那一个你看到今天就基本上就这样子，然后你看到就我要弄一些凹面、消失线，其实可以通过这个，就刚刚我。加控制点的方法，然后来拉出来的，没有问题。那今天的这个功能应该还是挺简单的，但是当你做很多的 pattern 就很密集的时候，这个功能，你需要点耐心，不然的话计算起来非常累人。好，那一个今天的课就到这里，有什么问题下面留言给我，好，谢谢大家。